戴森拖把头好用吗？戴森拖把头指的是可以让戴森拖地的清洁头，它在保留戴森吸尘功能的基础上又添加了拖地的功能。戴森安装这类清洁头之后，可以轻松实现吸尘拖地二合一，主要解决的是先扫地再拖地这种二次清洁的问题。安装这类清洁头做家务会相对轻松一些，有此类需求的戴森用户，戴森拖把头是个不错的选择。